大家好，配上魔兽 Plus 回归，给大家介绍一下半自动钓鱼啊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场景，现在我的鼠标呢，你看我的鼠标位置随便放，我就不动鼠标了，然后就实现一个，你看在听声音啊，那现在是放鱼竿，对不对？就不用去动鼠标，就包括收竿放竿呢，咱们鼠标就不动。然后有鱼的时候呢，就是比如我们多竿的时候听到了这个1号位置有鱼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收竿，看见没？新进的小鱼啊，然后现在开始怎么教学。首先你得下一个这个插件叫 get fish 啊，大家记住一下，这是一个钓鱼的插件啊，PETDR，还有一个 fish 啊。然后下了这个插件以后啊，打开 ESC 设置里面，上方搜索 CASD 后面空格 ADAND 这个啊。这个是属于什么 NPC 互动的一个英文，然后设置一个快捷键啊，就比如你设置1也行，F1也行，就是我现在设置了 F1啊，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它就是第一就是放竿，放竿听声音啊，比如我们这一台响了以后有声音，立马收竿啊。这个钓鱼的话，大家上班、划水都挺好的啊，找到鱼群，你看鱼群来了，收一下啊，没有，它鱼稍微远一点，再放竿。我把鼠标离开了。那这个就是靠一个插件以及内置的一个设置，就可以做到收竿放竿啊。你的鱼逃了，对不对？放竿，我们是，然后我直接用收竿吧，我就不展示怎么钓了。比如现在响了声音以后，再按一下 F1，我再重复一下操作，下个插件这边搜索 CASD ADN 啊，第一个插件，第一个啊，然后把它设置到快捷键，整套的我们一个半自动钓鱼就搞定了。然后不管是钓有鱼群还是有垃圾鱼的话，你上班划水的话，都可以利用这个方式。最后记得关注，我肚子里面的小科技非常的多啊，不要错过，拜拜。